李哥，求你再给我的蟹塘放半天水，等我把螃蟹卖了，立马把欠的3个月水电费给您补上。我告诉你，林晨，你不把钱补上，一滴水都别想放。3天内交不上水电费，我就找人把你的蟹塘拆了抵债。哼，该死的老天爷，旱了3个月，难道就一滴雨都不下吗？这泉眼村里人都叫干龙眼，据说是老一辈传下来的，打我记事起就没出过水。要是这泉眼能出水就好了。上苍垂怜，龙王显灵，救救我青阳百姓！什么声音？难道是中暑幻听了？赵副将，百姓都安置好了吗？将军，大部分都转移到高处了，可雨还在下，水位还在涨，龙王庙也快保不住了。这泉眼底下怎么会有人说话？喂，下面有人吗？何人说话？是龙王显灵了吗？我去，大白天的，总不能闹鬼吧？水是从哪儿来的？你到底是谁？怎么在泉眼底下？我乃大晋王朝镇北将军，此刻正在青阳城龙王庙内祈天。敢问上仙是何方神圣？为何能自泉眼之中传声？大晋王朝，镇北将军，龙王庙，历史上根本没这么个朝代啊！肯定有人在搞恶作剧。你别装神弄鬼的，你到底在哪儿？用的什么东西传声？上仙有所不知，青岩城已连降半月暴雨，山洪爆发，城内积水3尺。城外又有蛮族10万大军围困，百姓流离失所。青鸾无奈才率军民来龙王庙祈愿，没想到真的惊动了上仙，还望上仙垂怜救我满城百姓。难道这泉眼真的连通了另一个世界？如果是真的，那边发洪水，水顺着泉眼流到这边，那是不是意味着我把这边的水抽走，那边的积水就能降下去？我的蟹塘正好缺水，这简直是瞌睡送枕头。你先别急，我问你，你们城里的积水是不是都往龙王庙的泉眼里流？正是，青岩城所有积水都往龙王庙汇集，正是流入这泉眼之中。我能帮你把水排出去，你等着，我马上拿机器过来。还好有一台小型抽水机，功率虽然不大，但对付泉眼里的水应该够用。将军，不行了，水位还在涨，您看再这么涨下去，这庙都要淹了，咱们不能在这儿干等啊！将军，那人说他能排水，可这都快半个时辰了，一点动静都没有啊！这世上哪有凭空排水的道理？我看咱们别在这儿耗着了，赶紧组织人手往高处撤吧，再晚就来不及了。再等1刻钟，如果1刻钟之后水位还在涨，我亲自带大家突围转移。但现在再等等。成了，真的成了，螃蟹有救了，泉眼那边的人也有救了。将军，您看水位好像不动了，降了，真的降了。苏将军能听到吗？你们那边水位降了没有？回禀上仙，水降了，街上的积水已经降了半尺多了。降了就好，这机器能一直抽，我让它转着，争取今天把你们城里的积水都排干净。多谢上仙大恩大德，青鸾带满城10几万百姓，谢上仙救命之恩。谢上仙救命之恩，仙师显灵了，我们有救了。我就是抽了个水，怎么就成救苦救难的仙师了？看来抽的差不多了。苏将军，城里的水都排干净了吗？回上仙，主干道的积水都排完了，只有少数低洼处还有点积水，士兵们正在清理，街道都露出来了，百姓们也能回家了。虽然水灾解决了，但是城内5天前就已经断粮，已经到了山穷水尽的地步。而城外蛮族那边粮草却十分充足，他们的将军拓跋烈就是想耗着，等我们弹尽粮无，不攻自破。虽然想帮忙，可我连自己都顾不上，更别说买粮食救10几万人了。我这里有一块祖传的玉佩，聊表心意，希望上仙别嫌弃。对了，我可以把这个玉佩卖掉换钱，然后购买粮食。粮草的事情我有办法了，等我消息。老板，您看看这个玉佩能值多少钱？这玉嘛，料子还行，是块和田玉，但年代不远，雕工也就一般。这样吧，我给你5万块，你要是觉得合适，咱们就成交。5万？骗谁呢？就这羊脂白玉的质地，还有这精湛的骨雕工，别说5万，50万都打不住。小伙子，你别急着走啊，价钱好商量嘛。你觉得少，你说个数。200万，少1分我就走。小伙子，你这是狮子大开口啊！你去打听打听，整个县城谁能出得起这个价？有没有这个价您心里清楚，您要是不收，我就去市里的古玩城，有的是人愿意收。行，200万就200万，我收了。200万足够买很多粮食了。接下来先去县城最大的食品批发市场。老板，给我来5万箱压缩饼干，再来5000箱方便面，红烧牛肉和酸菜各一半。我去，小伙子，你这是工地采购吗？这你就别管了。对了，他们肯定没有喝过可乐，搞点给他们尝尝。再来3000箱可乐，一起装上车。将军不行了，真的撑不住了。城南又倒下10几个百姓，都是饿虚脱的。
再没有粮食，不用蛮兵打，我们自己就先垮了。将军，仙人会不会只是随口安慰我们？10几万人口的粮食那得多少？隔着一道泉眼，怎么可能说送就送过来？是啊，将军，世上哪有这么神奇的事？隔着泉水能说话就够邪门了，还能凭空变粮食出来，总不能就这么干等下去吧？再等下去，百姓们都要饿死了。继续等，仙人答应过我，就一定会来。李哥欠你的水电费打你账上了，老子现在有钱交水电费了，以后少拿停水吓唬我。苏将军，我回来了，我现在把东西往下放，你那边注意接一下，安排家伙人，安排好人手，别让百姓乱抢。末将明白。赵峰，传令下去，让亲卫队都过来维持秩序，准备接鲜粮。是。这就是仙家的手段吗？将军，这就是鲜粮，这么小一块能吃饱吗？看着跟硬邦邦的土块似的。好浓郁的麦香味，仙师，此物如何食用？拆开直接吃就行，一块顶一顿饭没问题，别吃太多，喝口水就容易饱。还有那些红色包装的金属罐子是饮料，拉开上面的拉环就能喝，小心点，刚开的时候会冒气，别喷身上。是，谢仙师告知。真的能顶饿，传令下去，按人头分发，百姓每人2块，士兵每人3块，老人孩子额外多1块，先让大家都吃上东西。是。仙师显灵了，真的是仙师显灵了，我们有救了，我们不用饿死了，多谢仙师救命之恩，仙师大恩大德，我们永世不忘。这么一小块居然就饱了，这是辟谷丹砖呐，传说中的仙家宝贝，一块就能顶1天的饥寒，仙师居然把这么珍贵的东西赐给我们。将军，这又是什么仙物？听着像是干粮。可这纸筒也太薄了，能装多少吃的？苏将军那些圆筒叫泡面，撕开盖子倒上开水，泡半炷香的功夫就能吃，比压缩饼干顺口，汤也能喝，里面的3包调料都倒进去，味儿更俗。这么一小块面，看着还没半个窝窝头重，哪够一个壮丁吃的？仙师也太小瞧咱们军中儿郎的饭量了。先按仙师说的法子试试。烧一壶开水来，这味儿也太香了吧，比御膳房的汤面还香。我的天，居然涨了这么多！刚才还只有掌心大一块，泡开居然满满1桶。将军，太好吃了！这面又筋道又香，汤也好喝。比咱们军中的汤面强10倍都不止。多泡几桶分下去给大家尝尝。太鲜了，这汤怎么能这么好喝？看着一小桶吃完居然饱了，真顶饿。仙师也太厉害了吧！好吃，面条筋道，汤汁醇厚，确实是难得的美味。更难得的是方便快捷，不用生火，不用厨具。冒气了！这东西会冒气，会不会有毒啊？仙师赐的怎么会有毒？好喝，甜的，还有气儿，喝下去浑身都舒服，比蜜水还好喝。这是仙家的琼浆玉液吧？太好喝了，我这辈子都没喝过这么好喝的东西。好甜，仙师谢谢你。不必客气。不过人家送了那么贵重的玉佩。光送点饼干方便面也不够意思，不如炸点螃蟹送过去，让他们尝尝鲜。苏将军，再给你们送点好东西，尝尝鲜。将军，这又是什么仙食？好香啊！闻着就好吃。这是什么东西？看着像是水里的，长得这么怪异，能吃吗？仙师赐的肯定能吃，好吃！长这么大还没吃过这么好吃的东西。将军怎么样？能吃吗？
能吃，很好吃，大家都尝尝吧。仙师不会害我们的。我的天，太好吃了，又辣又鲜，这是什么鲜物？怎么这么好吃？辣得过瘾，越吃越想吃。林仙师，蟹肉很美味，多谢您。好吃就行，我这塘里别的没有，螃蟹有的是。你们人太多了，我就不帮你们烹制了，自己烹制一下。将军小心，这水怪看着就凶，应该是泉眼里的妖物。不必惊慌，这可正是我们方才吃过的那道仙食。仙人赐下的是红色的，这些都是青色的，真是同一个东西吗？仙师不会骗我们，把这些螃蟹都抓起来做了吃了。将军，这蟹肉倒是鲜，可跟仙师送的差远了。是啊，少了点滋味。莫非仙师炒蟹用的是仙家调料？林仙师，蟹肉我们收到了，就是我们自己炒制总做不出上次您送的那般味道。不知您那边炒蟹用的调味料可否匀我们一些？仙师放心，我们必有重谢。我去，是真的！这下真的发财了！我当多大点事儿，是我忘了你们那边没辣椒花椒，炒出来肯定不对味儿。你等着，我这就给你送调料过去，连做法一起告诉你，保管你们炒出来跟我做的一个味儿。仙师用的东西果然处处都透着不凡，这是仙盐呐！我活了大半辈子，从没见过这么白这么细的盐，仙师竟然连这等宝物都赐下来了。苏将军东西收到了吧？那袋细盐就是调味用的，红的是辣椒，提辣增香；带颗粒的是花椒，麻味的。多谢仙师。只是这般细的仙盐太过珍贵，我们无以为报。什么珍贵不珍贵的，就是普通的食用盐，这边顿顿都吃，不值钱。你们用完了跟我说，我再给你们送。什么？这如雪般的仙盐在仙师那里居然是顿顿都吃的寻常东西，那仙师所在的地方到底是何等仙境啊？大帅神机妙算，咱们不用硬攻，就这么围上10天半个月，城里的人饿得站都站不住，自己就开门投降了。到时候青阳城的粮食、女人全都是咱们的。苏青鸾的小娃娃以为靠着点邪门歪道就能守住城，粮草才是根本。等他们断了粮，拿下城池就易如反掌。大帅，不好了！慌什么？慢慢说，是不是城里的人撑不住，要出来投降了？不是啊，大帅，小的刚潜到城下，趴在土坡后面看了半天，城里根本就不缺粮。放屁！城里的粮仓早就被洪水泡烂了，本帅查得清清楚楚，他们顶多还能撑3天，怎么会不缺粮？你是不是看错了？小的拿脑袋担保，绝对没看错。城头换防的士兵手里都拿着方方正正的干粮，咬一口嚼半天，比咱们的炒米还顶饿。还有城里的百姓排着队领东西，个个都有精神，不是饿得起不来的样子。小的还看见有士兵拿着红色的铁罐子，拉开拉晃就冒气，喝完还打嗝，看着像是喝了什么好东西，比咱们军中吃的都好。不可能！苏青鸾从哪儿变出来的粮食？他总不能凭空变出来吧？对呀，大帅，城里怎么会突然有了粮食？难道是长了翅膀飞进去的？传令下去，全军集结，现在就攻城！本帅倒要看看他苏青鸾有多少粮食能撑。今天就破了青阳城，我倒要看看他那些粮食到底是从哪儿来的。传我命令，半个时辰之后全军攻城，率先登上城头者赏黄金100两，女人10个，后退者斩。是，大帅。拿下青阳城！拿下青阳城！死守城墙！兵器怎么回事？将军，不行了，弟兄们的兵器全都被雨水泡得锈坏了，一碰就碎，根本无法作战。再这么下去，城头要守不住了。赵峰，你带我督战，死守城头，我去就回。末将遵命。仙师您在吗？求您救救青商城。我在，怎么了？蛮人夜袭攻城，军中兵器全被大水泡锈了。临阵对敌，一碰就碎，士兵们死伤越来越重，再没有合重的兵器，城头半个时辰内就要破了。仙师您那边可有能用的兵刃？无论什么代价，我们都愿意付。兵器嘛，管制刀具肯定不能碰，但硬度够又合法的东西。对了，螺纹钢正合适。据说现代的螺纹钢放到古代就是神兵利器，还有防爆盾牌、安保用的 PC 盾牌，刀烤不破，重量还轻，守城的时候用正好。再配上头戴式强光手电，晚上往敌人眼睛上一照，瞬间致盲，比弓箭还好使。你别急，兵器我有办法，马上给你送过去。
你先回去稳住军心，东西很快就到。多谢仙师。老板，给我来3000根螺纹钢，每段都裁成1.5米长，现在就要。3000根，小伙子，你这是赶工程？这你就别管了，老板，我急着用。钱转你了，老板，安排人手把货拉到我指定的地方就行。老板，给我来2000个加厚 PC 防爆盾牌，扛砸扛砍那种，然后头戴式强光手电，亮度最高的款也来2000个。兄弟，你这是给工地配安保啊？装备够齐全的。抓紧安排人装货吧，老板，我急用。苏将军，东西到了，玄铁神兵、护身盾、照妖灯都齐了，安排人接一下。将士们，仙师赐下的神兵到了。将军，这是什么？这是铁吗？怎么这么亮，这么硬？看着比金铁还好。好硬的铁，这比传说中的玄铁、陨铁还要坚硬。仙师居然一出手就上千根玄铁神兵，这也太大手笔了。这透明的盾牌看着像水晶一样。我的天，这盾牌太厉害了，刀都砍不破。仙师，这个黑色的仙物该如何使用？那个是手电筒，按上面的按钮就可以发光。啊！我的眼睛，什么东西？太亮了！这么小的东西，不用火不用油，居然能发出这么亮的光，比火把亮几十倍，简直就是照妖灯啊！有了这些神兵利器，我们定能守住青阳城。青阳必胜！苏青鸾小娃娃，本帅劝你早早开城投降，本帅饶你不死，还封你做个压寨夫人。要是负隅顽抗，等本帅破了城，一拳不留。拓跋烈，你别做梦了！不知死活，攻城！开灯！啊！我的眼睛！怎么回事？怎么突然亮起来了？难道真的有妖术？慌什么？不过是些降光罢了。闭上眼睛冲，攻破城池，重重有赏。去死吧！这是什么盾牌？怎么这么硬？我的刀断了。这是什么兵器？怎么这么硬？这玄铁神兵太厉害了，对方的兵器一碰就碎。还有玄铁护身盾，刀枪不入，拿在手里也不重，简直是守城神器。杀！一群废物！10万人攻一座孤城都攻不下来，你们都是饭桶吗？大帅，不是我们不行啊，城里的人太邪门了，他们有会发光的妖术，晃得人睁不开眼，还有他们的兵器硬得离谱，我们的刀一碰就断，盾牌也砍不动，弟兄们根本冲不上去啊！该死！鸣金收兵，退回去30里安营扎寨。赢了，我们赢了！玄铁神兵太厉害了，都是仙师保佑，多谢仙师。林仙师，我们打赢了，蛮兵退了，多亏了您赐下的神兵。打赢了就好。怎么样，那些东西好用吧？太好用了，士兵们都说这是玄铁、陨铁铸的神兵，还有玄铁护身盾、照妖灯，都是仙家宝贝。将军不好了，好多百姓和士兵都病倒了，医官说是瘟疫。现在城里人心惶惶的，都说是得罪了上苍，将项下瘟疫惩罚我们。求仙师赐下仙药，救救城中百姓，青鸾必将重谢报答。刚经历洪水，卫生条件差，垃圾尸体没及时处理，爆发传染病是很正常的事儿。你别急，先跟我说说具体症状，是不是发烧、拉肚子、恶心、呕吐？对，没错。上仙是如何知晓的？还好，应该是普通流感。你别慌，我给你们送点药过去，再教你们怎么防控，几天就能好。真的，多谢仙师。等着，我现在就去买药，很快就送过去。然后你们现在先做几件事儿：第一，把生病的人都集中到一起隔离，别让健康的人接触他们；第二，把城里的垃圾和病死的人的尸体都集中起来烧掉，别乱扔；第三，告诉所有人，喝水必须烧开了再喝，不准喝生水。好，我立马安排。老板，给我来2000箱口罩，3000瓶84消毒液，母脑石散和布洛芬吐上药各2000箱，然后再给我来3000瓶碘伏。小兄弟，你买这么多干嘛？养殖场消毒用，钱我付给你，抓紧转货吧。苏将军，东西我放下去了，我跟你说怎么用。第一，所有拉肚子的病人每天吃3次这种白色的母石散药片，拉肚子就能止住。
发烧的人吃这种黄色的布洛芬药片，一天最多吃3次。还有照顾病人的人必须戴上这种白色的口罩。第二，这种大桶的巴斯消毒液，按1份药兑10份水的比例兑好，全城的街道全都撒一遍，每天撒2次，味道有点刺鼻，但是能杀病菌，撒过的地方就不会再传染了。第三，身上有伤口的，用这种棕色的碘伏药水擦，每天擦2次，比你们的金疮药好用。青鸾都记下了，多谢仙师赐药，我这就安排人去办。所有人都必须带上防蚊仙巾，不准私自接触病患。按照仙师说的，立马去执行。尸体烧了那怎么行？死者为大，入土为安，烧了是对死者不敬。这什么东西啊，这么难闻，会不会有毒啊？撒在门口晦气。将军能不能不撒在我家门口？这也太晦气了。不行，必须按照仙师的吩咐去做。好像真的有用，这已经是喷的第3天了，虽然味道难闻一点，不过好像真的没有人再感染瘟疫了。仙师的驱邪圣水太神了，还有仙师的仙药，我家娃拉了3天，吃了1片仙药，今天就活蹦乱跳了。仙师赐下的紫金圣水也是神药，以前士兵受伤用金疮药敷上，很容易发炎溃烂，但自从涂抹了紫金圣水，伤口没过2天就结痂了，根本不会溃烂。紫金仙水，这绝对是仙家宝物啊！多谢仙师救命之恩，仙师不仅能退洪水、送仙粮，还能治瘟疫，这是活神仙啊！仙师大恩大德，我们永世不忘。仙师，瘟疫已经止住了，全城百姓都感念您的恩德，这些珍宝请仙师笑纳。小事一桩，以后注意点卫生，就不会再闹瘟疫了。真是一群废物！大帅，青鸾城兵器邪门，硬攻伤亡太大，不如用火攻。他们的城墙虽然硬，但城里的房子都是木头做的，我们用火箭射进去，烧他们的房子和粮草，他们自顾不暇，我们就能趁机攻城了。好主意！苏青鸾那小娃娃有玄铁神兵又怎么样？火可不怕铁。传令下去，赶制火箭，准备火油，明天一早火攻城。将军，他们好像要放火。火攻确实麻烦，城里的房子大多是木质结构，一旦烧起来很难扑灭，而且仙师送的粮草也在城里，要是被烧了，就算守住城也撑不了多久。将军，怎么办？放箭！不好，粮草库着火了，快救火！完了，火势太大，根本扑不灭。快跟我去龙王庙求仙师帮忙。仙师不好了，蛮兵用火攻，城里着火了，粮草库也烧起来了。你有没有办法灭火？火攻吗？别急，我有办法。我给你们送点灭火的东西过去，你等着。老板，我要买灭火器。老弟要几个？家用还是商铺用？手提式干粉灭火器来1万个，再加8000张石棉防火毯，我赶时间。有现货吗？多少？我没听错吧？有现货吗？有的话现在就点货装车，钱我当场结。有，库存刚好够。苏将军，东西我放下去了。那种方形的毯子叫防火毯，煎水之后盖在着火的地方，火就能灭；盖在粮草和城门上，火箭射上去也烧不着。那种红色的罐子叫灭火器，对着火的根部喷一番，灭火就灭，比泼水快10倍。是，我记住了。把东西搬到城头和粮草库，按照仙师教的方法使用。火真的灭了！这毯子太神了，居然能隔火！这是防火仙蝉啊，肯定是仙蚕丝织成的，水火不侵。灭火仙粉，这是仙家秘传的灭火神粉啊！一喷就能压灭凡火，太厉害了！有仙师的宝贝在，别说火攻了，就算蛮兵再有什么花招，我们也不怕。怎么回事？火怎么灭得这么快？他们哪来的这么快的灭火法子？大帅，好像是一种白色的毯子，还有红色的罐子，一喷火就灭了。又是苏青伦搞出来的妖术，这小娃娃怎么这么多邪门歪道的东西？大帅，现在怎么办？还要继续放火吗？放什么放？传令收兵！仙师，又多亏了您，火已经全灭了，粮草库也保住了。没事就好，下次有问题抓紧给我说就行。该死，我就不信攻不破那座城！传我命令，调来15辆投石车，
我就不信城墙再硬，还能扛得住投石车的巨石轰击。只要砸破城墙，大军就能冲进去，到时候什么玄铁神兵都没用。我倒要看看他怎么挡我的投石车！传我命，发起进攻！是投石车！完了，城墙肯定挡不住啊！我给你们1天时间考虑，要么开门乖乖投降，要么投石车就砸穿你们的城墙。城墙有上百年历史了，本来就有些年久失修，又被洪水泡了半个月，墙体松软。投石车的巨石砸下来，恐怕真的扛不住。投石车威力太大，城墙怕是挡不住啊！要不我们再求求仙师？仙师已经帮了我们太多了，不过没办法了。走去龙王庙。仙师您在吗？又要麻烦您了。蛮兵运来了投石车，准备砸城墙。城墙年久失修，又被洪水泡过，恐怕扛不住巨石轰击。有了，水泥啊！水泥加砂石浇出来的混凝土墙，别说古代的投石枝，就算近地炮弹都能扛几下。那点投石枝根本不够看，我给你们送点仙土过去，抹在城墙上，干了之后比石头还硬，投石枝根本砸不动。你等着，我现在就去拉货。老板，高标记水泥来50吨，再配80方河沙，120方碎石，颗粒积备要好的，今天能装车送货吗？多少？50吨？这是要搞什么大工程？有现货吗？我赶时间。有是有，老弟，你这量可不一般啊！50吨高标记水泥都够打10几层楼的地基了。这是世界末日要来了，你准备打造钢铁堡垒吗？水泥沙子我都送过去了，按照上面的使用说明书搅拌好，涂抹到城墙上就行。将军，这就是仙师说的仙土，灰扑扑的，跟普通的泥土差不多啊。这东西抹在墙上能比石头还硬吗？就这灰不拉几的粉末，拌上水就能变硬，还能挡住投石车，怎么听都觉得不靠谱啊。仙师说有用，就肯定有用。赵峰，你立刻安排人手，按照仙师给的比例把仙土拌好，涂抹在城墙外侧，连夜施工。是。我的天，真的硬，刀都砍不动。真是神了！仙师的仙土太厉害了，居然真的能变得比石头还硬。有了这仙土，城墙还怕什么投石车呀？仙师果然从来不会让人失望。既然不乖乖投降，就尝尝投石车的厉害吧！攻击！没破，城墙没破，投石车都砸不动。仙师保佑，仙师的仙土太神了！怎么可能？他们的城墙什么时候这么硬了？给我继续砸，我就不信砸不破！大帅，已经是最大力度了，石头都砸烂了，城墙连个缝都没有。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苏庆林到底用了什么妖法，连投石车都没用？不行啊，大帅，砸了一上午，投石车的绳索都快磨断了，石头扔了几百块，城墙还是完好无损。可恶！再耗下去也是白费力气，撤退！我们胜利了！这城墙太厉害了！仙师万岁！他们的城墙昨天还十分脆弱，只经过一晚上，怎么会这么硬？大帅，再耗下去，不用对方打，自己就先断粮了。硬的不行，咱们来软的，把城团团围住，然后派人每天在城下喊话，劝他们投降，动摇他们的军心。城里的百姓刚经历洪水和瘟疫，本来就心慌，咱们派人每天喊投降就给饭吃，时间一长肯定有人动摇。等他们内部乱了，咱们再攻城就容易多了。好，就这么办。找些嗓门大的，每天对着城头喊。城里的百姓听着，你们已经被包围了，粮草迟早会吃完。拓跋大帅有令，开城投降者既往不咎，还给粮食吃，给官做，继续顽抗，等破城之日，鸡犬不留。你说咱们能守住吗？虽然有仙师帮忙，可蛮兵10万大军一直围着也不是办法呀。粮食总有吃完的一天，到时候怎么办？要不投降算了。将军，这么下去不是办法呀，百姓们本来就怕。天天听城外喊话，早晚得出事。看来又要麻烦仙师了。仙师，您在吗？外面那些蛮兵天天在城外叫喊，劝百姓投降，说粮食早晚有吃完的一天，导致现在士气低落。仙师又要麻烦您了。原来是玩心理战，拓跋烈也太小儿科了，就会喊个话，这手段放在现在连入门级都算不上。你等着，我给你送点东西过去，保证让蛮兵比你们还难受。用不了几天，他们自己就乱了。老板，来10个大功率广场舞音响，功率最大的那种，最好是穿透力强，声音能传好几里地的。对了，你再帮我在音响里下载了几十首那种金戈铁马的厮杀音乐。
没问题，小伙子。苏将军，东西传过去了。这个叫音响，能放大声音，传好几里。你把它们架在城墙最高的地方，打开开关，对着蛮兵的营地放。还有这种好东西，能把声音传那么远，还能一直响，不用人喊，这也太神奇了。今天晚上就让蛮兵尝尝厉害。放音响。蛮族将士听，天兵已至，顽抗者死，缴械投降者既往不咎，还赏粮食。什么声音？怎么回事？哪里来的声音？什么天兵？是不是城里的援军到了？有马蹄声，好多人！慌什么？不过是装神弄鬼罢了。都给我回去睡觉，明天继续喊话。一群废物，这点苦头就熬不住了，继续去喊，对着城头把那些难听的话全骂回去。城里的百姓听着，你们已经被包围了！笑死我了，将军！蛮军的喊话，城头根本听不到，和仙师的音响完全不是一个量级的。继续加大音量。大帅，这声音太邪门了，会不会真的有天兵天将下凡帮他们？不然怎么会有这么大的声音，还看不到人？什么天兵天将，都是障眼法！传令下去，谁敢再乱说话，动摇军心，军法处置。你说，城里不会真的有仙人撑腰吧？再打下去，肯定死路一条。要不我们偷偷收拾东西，准备跑吧？哈哈哈哈！将军太厉害了，这传音仙钟太好用了，蛮兵们都快被熬疯了。之前被蛮兵喊话，搞得人心惶惶，现在风水轮流转，轮到他们难受了。仙师说的小玩意儿居然有这么大的威力，不用一兵一卒就能把敌人折磨成这样。仙师神机妙算，这一招比千军万马都管用。拓跋烈现在估计气得跳脚呢。小意思，这才哪儿到哪儿，我估计拓跋烈熬不了几天了，说不定会狗急跳墙，要和你们正面决战了。也是，他耗不起了。10万大军每天消耗的粮草都不是小数目，再围下去他自己先断粮了，要么退兵，要么就下战书。正面决战的话，他们10万人对我们3万人，我们就算有神兵离弃，可骑兵冲起来，步兵还是挡不住。蛮族的骑兵可是出了名的彪悍。我们胜算不大啊！放心，有我呢。真要决战，我给你们送点大杀器过去，保证让蛮兵有来无回。如果真的正面决战，步兵对骑兵肯定吃亏，但如果有重卡呢？10几辆重卡，那就是古代版的坦克。蛮兵的骑兵再厉害，也挡不住几10吨重的卡车。一群废物，再耗下去粮草也不够了。军中谣言四起，士气太低，看来只能决战了。传令下去，下战书。约苏青鸾3日后在城外平原决战。将军，拓跋烈约我们3日后在城外10里的平原上决战。他说，若是我们胜，蛮族立刻退兵，3年之内不再犯境；若是蛮族胜，我们就要开城投降。将军，拓跋烈这是激将法呀！我们有城墙可守，干嘛要出去跟他们决战？他们10万骑兵，我们3万步兵，出去太吃亏了。是啊，将军，不能出去。我们就守在城里耗死他们。我知道守城更稳妥，可一直守着也不是办法。蛮兵虽然一时半会儿攻不进来，但一直围着城里的物资总有耗尽的一天。而且拓跋烈天天在城下骂，要是不敢应战，士气也会受打击，人心更不稳。所以我决定应战，3日后出城决战。将军，我意已决，一直缩在城里不是长久之计，只有正面击败他们，让他们怕了，才能换来长久的和平。你们放心，我有把握，仙师会帮我们的。是啊，仙师一次次创造奇迹，这一次肯定也不会例外。走，去龙王庙跟仙师说一声。仙师，拓跋烈下了战书，约我们3日后决战，我已经答应了。答应了就好，早就该跟他们好好打一仗了，一次性把他们打怕了，以后就清静了。我说的大杀器叫重卡，也可以叫玄铁战车，全铁做的，不用马拉自己就能跑，跑起来比马还快，冲击力特别大。到时候骑兵的马见了都害怕，阵型一冲就散。到时候你们开着战车冲在前面，步兵跟在后面，保证能把蛮兵打得落花流水。有仙师辅助，我们定能取胜。对了，府库里还有不少黄金珍宝，我这就让人给仙师送过去，感谢仙师辅助。我去，这么多，这下又发财了！你等着，我马上给你送过去。老弟，看哪款？拉货跑长途还是工地导短？我给你推荐个性价比高的。不用推荐，给我来50台重卡，顶配，现车有吗？多少？我今天付全款，现场能提车最好。有，老弟你放心，库存刚好够。苏将军，我给你们送的手机里有教学视频，你们照着视频学，很简单的，先熟悉一下操作，3天时间足够学会了，不用开得多好，能直线冲锋转弯就行。
这就是仙师说的玄铁战车，居然这么大，这得有多重啊？不用马拉他自己能跑吗？仙师的宝物太神奇了，里面居然有人，这是流影仙术吧？把人封在里面了。仙师果然神通广大。赵峰，你去选几10个胆大心细、学东西快的士兵，专门学开车，照着视频一步步练。战车动了，太厉害了！不用马拉，真的自己跑起来了。将军，有这么厉害的玄铁战车，还怕什么蛮兵骑兵？经过这2天的练习，士兵们很快就掌握了驾驶技巧。虽然还不熟练，但直线冲锋和简单转弯肯定没问题。很好，就等着明天和拓跋烈的决战了。先把玄铁战车用布盖住，等会儿打他们个措手不及。遵命。苏青鸾，你还真敢出来！我看你是不知死活。今天本帅就让你知道我们蛮族骑兵的厉害，现在投降还来得及。拓跋烈，谁胜谁负打过才知道。希望你输后能信守承诺，退兵永不犯境。哈哈哈哈哈！本帅会输，真是笑话！儿郎们，给我冲！杀了他们！城里的粮食、女人都是你们的！拓跋烈，今天就让你见识见识玄铁战车的厉害！传令，玄铁战车出击！那是什么东西？铁做的车子，没有马怎么跑？看着好可怕呀！这是什么怪物？刀枪不入，跑得比马还快，撞上来就是死路一条。怪物，这是怪物啊！快跑啊！玄铁战车来了！玄铁战车？怎么可能？世上怎么会有这种东西？大帅，不好了，顶不住了，弟兄们都在往后跑！撤！快撤！留得青山在，不怕没柴烧。想跑没那么容易，全军出击，杀！将军，10万蛮兵死伤3万，被俘2万，缴获兵器、粮草、战马不计其数。赢了，我们赢了！多谢仙师，多谢仙师赐血。我们赢了，仙师谢谢你，林仙师，我们打赢了。拓跋烈带着残兵跑了，估计再也不敢来犯了。这次能大胜，全靠仙师的玄铁战车。青鸾带全城百姓谢过仙师。打赢了就好，这下你们可以安心过日子了。以后拓跋烈要是再敢来，我再帮你们收拾他。将军，不好了，朝廷派人过来了，说是知道城中有仙人存在，让我们交出仙人和仙人赐下的装备。什么？